他怎么可能害羞？大卫，你最棒了！有什么话想要跟大家说？大家一路战队集合到现在哦，很多支持你的圈朋友，从开机到现在，那很感谢你们的不离不弃啊。那我们会继续努力。那很多年轻选手都在成长的阶段，包含我自己还很年轻啊。耶！好，那我们拍照位准备开始，谢谢。照相机准备好，第一位。嘿嘿嘿！